红方选手进场。介绍蓝方角落代表香港 Strike Boxing Club， 他在我们的 T1 拿下一胜一败，将要来寻求他的第二场胜利，外号正能量唐家爵。接下来介绍红方角落代表 TMMA 台北格斗运动馆，他曾经拿过全中运、大专杯、总统杯、全运会的冠军，全力有22年的时间，李建勋。好的，接下来这场是男子拳击金组67公斤对决。红方是 TMMA 台北格斗运动馆的李建勋，33岁，首次来参加我们 T1 的赛事。对上是我们第三度登台的 Strike Boxing Club 代表香港出赛的唐家爵。好的，比赛开始了。唐家爵真的是哇，前两次出赛都让我印象蛮深刻，真是非常强悍的一个选手。哦，战斗意志很高昂的选手。那李建勋刚刚呢，真的是战功彪炳，算是从科班出身一路赢到成人组哦。什么冠军都拿过。这边呢，突然一个换挡，打一个，这边一个 body shot。左架的优势，他有蛮彻底的在发挥的。这边左手上面再打一个 level change， 哇，这边连续的一个勾拳。刚刚那几个都是走到死角，走到死角再出拳。哇，那这边直接压迫也，唐家爵会比较危险哦。哇，李建勋打的是相当的有，这个肚子可以再吃几颗、啊。哇，这边再做一个近距离的摇闪 rolling。哇，李建勋在近距离的一个细部操作也是相当精准。又是肚子，等于是唐家爵这边吃完一个攻击之后。哇，走进去被李建勋的前手勾拳，哇，给他倒。总编辑报告，请第53场等你没有动作呢，观察你，对，是没有动作，我就先来发动。李建林，哇，这边的左右边哦的勾拳都被唐家哦、都被李建勋给抓反击啊。这技术点满哦，这真的是很漂亮，而且完全不着急哦。啊，你没有动作，我还观察一下。是。似乎是说你的速度力量对我都不能造成威胁的、哦、但你也不要太小看 唐家爵了，因为上一次呢他也是、哦、可能是比赛前段是比较吃亏、哦、但二三回合又压回来了，没错，所以再怎么样不能太放松了，毕竟这是精英赛，没错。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李建勋的这攻击哦，你没有动作他马上身体会有一个很细部的一个移动哦，让对手没有办法想要打这个反击，也抓不到他。好，现在近距离哦，哇，自己主动靠往前，把头送进去。是，因为在这么近距离没有办法做任何的攻击。好，这边再做一个近距离控制，哇，我刚刚补了一拳左手，好砸在李建勋脸上。好，第一回合剩下30秒不到，现在看起来会是李建勋的控场，
做的比较好一些，感觉体能调控其实蛮不错的。在第一回合剩下十秒，哦，把领。今天李建勋在第一回合做的部分哦是比较多上下的攻击哦，在前半段哦是让唐家觉得是有所忌惮哦，吃了几波攻势之后，有一点点不太敢主动的攻击。是。那我们看到呢，袁文俊选手在之前呢也是可以说是征战我们 T1 都拿下非常好的成绩，这次没有出赛，但是呢，哇，这次是带队来还是给自己的这个选手一些指令指导，看看在第二回合有办法扳回一些局面。他面对李建勋这么灵活摇闪，还有反击跟主动都抓得这么准。其实会是很麻烦的一个局面。对，因为就变成说，如果你做那种比较单拍的攻击，又比较容易被抓反击。对，你又太贸然的去做连击的时候，哇，又可能会被他去抓一个操作的一个突破的一个点。是。那就要看一下唐家觉在第二回合的一个战术是什么。我现在压进去，在近距离去做攻击。打肚子我也会。现在应该是要把距离再对，把距离吃掉了，对，再抓近一点，不要让李建勋有太多可能身体摇闪啊，去做移动的动作。刚刚李建勋的所有技巧，其实都是需要距离才展现出来的。对，选手你要点他不出力就。哇，这边 body 哦，刚刚 body 应该是有，好像唐家觉第二回合很明显哦，但被这个场上裁判。警告不要压，就对压头的这个动作。唐家觉改的这个打法，第二回合会应该耗掉李建勋不少体能，是因为他一直往里面黏啊。对，这是最烦的，最麻烦的一种对手。好，现在再往前往内压哦，因为完全知道说李建勋的这个距离控制是非常的不错的，就不要让他施展他擅长的地方。哇，这个两个勾拳，哇，还是持续往前撵哦。哇，这一边，说，哇，稍微卡住呢，把它甩开啊。这个泰拳很漂亮啊。哇，这里不能用，这是拳击。是。李建勋这边往后退，打一个反击拳。反击后手想往旁边绕，但是这是唐家觉在第二回合做很好的地方，黏住你没有办法往旁边走啊。对。看不懂刚刚跪下就是就卡住了，卡住稍微唐家觉还是用身体的一个旋转去把它压下去了。那李建勋现在在第二回合是有一点点被他磨到有点没力气了。对。哇，那就会比较麻烦一点哦。那因为我们的赛事还是你一回合一回合来计分啊，所以就算是李建勋在第一回合其实比较有优势，那你还是要看一下每个回当回合的一个表现，去做一个总分来去做一个判定。至少你要赢两回合。没错，没错。好，这边当然就是稍微中长距离会是李建勋的。可以发挥的空间哦。李建勋的身法是真的很漂亮哦，但是现在要稍微注意一下他的体力条的问题。哇，的确，唐家觉得这个近距离攻势是有效的，磨耗李建勋的一个体能哦。那他腰弯了很多次哦，这个是其实是一个征兆，会不会是体能已经有点到顶点了？是，那如果这样子面对第三回合就会比较麻烦一点。现在稍微又来了。这边 body 再打一个 hook， 但现在以身体状况来看，看起来唐家觉应该还是有一些体力的保留，反而是李建勋这边被第二回合这个进攻硬磨反而是真的是很明显的体力下滑。那第三回合就蛮。哇，你看一下这个李建勋现在，甚至他的，你看他的嘴唇已经有点发紫。我偷瞄了一下唐家觉的体能，感觉上没掉这么多。是没错，李建勋第三回合要过最大的敌人可能会是他自己。
那我们就要来观察一下、哦、第三回合到底怎么样。当然是旁场面才他的江团队是非常的紧张，要给他一些指令哦。嗯，因为完全知道说哦，对手的团队是哦打什么如意算盘呢、啊？那最后是三分钟哦，你还是要面对三分钟哦，唐家爵这样子的一个体能怪物的一个魔耗。哦，那一样，李俊俊还是要把他原本好的东西给持续施展。嗯，我要看唐家爵给不给他这个空间了、啊。没错没错，我还是在磨啊。哇，唐家爵真的有够黏。哇，李俊俊这边还是试图想要哦做一个近距离的摇闪和 rolling 去拉出一些反击的机会。开始很多这种裸抱的动作。而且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李建勋比较明显的体能下滑，大概就是在第二回合有很多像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就会跪下去。这个再多几次，裁判有可能以安全为考量哦，可能会收掉的。我现在一直被提醒要呼吸哦。那李建勋现在目前最大的敌人就是他自己的体能，对不对？哦，这个左手，勾拳直拳。哦、他觉得在近距离还是持续来攻击，是黏住还是持续来做一个勾拳的一个发挥、啊，是，哇，这要小心的，这要小心的，持续来追哦，不让你有机会。哇，这边上勾，哇，李俊俊头掉太低了，赛罗哇，这个上勾拳，哇，外头，哇，李俊这边麻烦了，哇，裁判果然介入了。哇，这个对李建勋来说会是非常非常危险的状态，举步维艰了。站得起来吗？哇，这边直接是强毒了，因为他真的没有办法。哇，我刚刚就已经讲到，第一回合真的你不能把第一回合的唐家爵当成是这一场比赛完整表现的唐家爵哦。哇，他在前两场比赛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表现，让我们非常惊艳。再强毒一次，好像那精赛就结束，对，就结束了。是，因为单回合就是两次强毒哦。对，哇，这连续打定，哇！哇，唐家宇现在打到嗨起来了，哇，他完全知道自己已经掌握到这个节奏了。哦，李建勋至少要把比赛撑完哈、哦。哇，这边的哇追击，哇，林建勋已经有点摇摇欲坠了。哇，这边呢，又是呢，稍微利用自己的手臂哦，往下压哦，哦，游走在一些比较灰色的地带、哦。那的确是这样子一个哇，近距离一个消耗，让李建勋从第二回合开始哦，一路的体能下滑。现在这个情况哦，不叫度日如年了、啊，每一秒算一秒。没错，没错，没错。哦，只有十秒钟哦，李建勋加油、哦。他有办法撑完了，哇！比赛结束了，哇，不容易啊，三回合哦，其实真不容易啊，撑完这个也是不容易，哇，真最后已经真的是硬撑在上面了，那真是尴尬的一个情况哦。唐家爵近身要压他，要黏他，要跑吗？跑又费力，是是是，他也没体力了，对，不跑就是会被 KO， 对，那跑又又费力，对，我们来看一下最后到底。谁能够获胜？哦，没有想。我说实话，看了，看了血压都上来了，血手都会爽。讲的是人话，这些网友实在讲话不用负责。好的，我们宣判本场比赛结果：一号裁判29-28蓝方，二号裁判29-28红方，三号裁判29-28以2-1分歧判定，获得最后胜利的是
蓝方唐家爵。我们邀请职业踢拳选手粉红豹王敬荣选手担任颁奖嘉宾。